这首歌的内容让我觉得很像我的爱情观。飞姐她最经典的特质就是她空灵的高音，其实蛮难控制的。但是我会以另外一个方式，就是说我想要，反正我就是跟定你了， okay. 然后我要大声的告诉你，我要勇敢的说，对，我就是喜欢你，我就是爱你，我就是要跟你走。我跟你拼了，对。